本节目由深鲜食材科技出品。Hello， 欢迎收听数位趋势这样子读，我是跨领域专栏作家王维轩 Vivi。 那今天选的文章呢，是来自于经理人月刊，它的原标题是无人驾驶计程车问世，为何市场看好但是顾客仍有质疑呢？关键在两个因素。它的文章内文是这样写的哦，在2023年的10月，美国洛杉矶推出了 Waymo 无人驾驶计程车服务，让民众能够体验完全自动驾驶的出租车。目前呢，在美国累计已经有超过100万次的无人驾驶行程数。旅客在乘车过程中呢，都不需要跟真人接触。根据 Waymo 的统计，平均每个小时就有超过300人预订自动驾驶的搭乘服务。在隔年的7月，位于地球另一端的中国，有科技公司百度推出自动驾驶出行服务平台罗波快跑，正式开放载人测试服务，以低于市场价格的优惠方案让许多人是跃跃欲试哦，也在媒体上带起了另一波的讨论。那从上面两个新闻可以看得出来，其实市场是很看好的。那顾客到底是为什么会质疑呢？两个因素之一是固定场所流程标准化的环境最合适导入 AI 无人化技术。那随着 AI 无人化技术的兴起，可以应用的场域也越来越广泛，尤其在固定场所而且作业流程高度标准化的环境里，像是无人化工厂、仓储、自动贩卖机、停车场、旅馆、商品配送跟图书馆等等。但是呢，当技术应用场域扩大到整个城市甚至是全球时，各项技术的发展、领域专业度跟科技整合就必须要更强大。例如高精度的地图涵盖整个城市的街道，任何的变动都需要及时上传更新。那更强大的感应器，如摄影机、雷达、毫米雷达、地磁跟声纳等等，提供全天候的感知资讯。车联网跟 5G 的通讯应用提供高速、低延迟的数据传输，深度学习跟演算法强化智慧决策跟控制工作。那罗波快跑的推出呢，确实是对传统的司机行业带来很大的挑战，因此引发了很多的计程车司机的强烈反弹。那主因其实是在于罗波快跑它以低价抢占市场，分食客源，让传统的计程车在价格上难以竞争。此外呢，民众对于无人驾驶技术的安全性仍然是保持怀疑的态度，也激起了网络上的热烈讨论，包括像是无人车闯红灯、碰到违停停车没有办法绕路、两台无人车交错而无法判断、无法在客人指定的地点上下车，或是需要人找车而非车找人等，这是他们提出的第一个因素。那第二个因素呢，则是 AI 实际应用还在一个低阶的场域，离全自动的理想还有一段距离。过去难以想象的技术如今一一实现，但我们距离想象中的科幻世界还有多大一段距离呢？零售业的无人化商店经验，具体来说是实现前台无人化，也就是门店里面没有第一线的结账店员，消费者只需要选择商品然后自助结账，属于相当成熟的自助结账技术服务。那虽然无人商店减少了前台的人力跟成本，但是门市的清洁、设备故障排除还有商品上架还是需要人力的。而后端的技术开发、更新与维护方面的投入也是相当高，一旦设备故障或者是系统宕机时，会直接影响到门市的正常运营。可惜的是，原本以为人工智慧可以专注在商品推荐跟商品挑选，但是目前人工智慧的应用主要集中在人的异常行为判断与通报，包括像是商品被偷、食用、门店被破坏、占用、假身份诈骗等等。那这篇的作者他是相信了，这只是一个过渡的阶段，未来无人的技术还要面对新技术的整合、三年一代的系统迭代、各项备援措施以及中控客服的建立，
这些都必将成为人类要共同面对而且无法避开的议题。所以其实这篇文章表面上是在看说无人驾驶计程车明明市场一片看好，为什么顾客有疑虑，但是他其实背后他在讨论的是这个无人的场域对于使用者来说到底有哪些的疑虑。也许 AI 工具的出现可以让我们在各式各样的生活场域得到比较节省时间的 solution， 但是这些 solution 它背后它其实还是需要人力去维持它相关的运营。那目前在美国洛杉矶跟中国部分的场域已经提供了无人驾驶计程车的运营服务，如果今天在台湾，不知道听众们你们愿意搭乘无人计程车吗？也许它的使用费用比我们现在熟悉的 Uber 或者是我们路上拦的计程车更加的低廉，但是在一个无人驾驶的状态之下，你愿意把你的安全托付给他吗？那我们欢迎听众留言跟我们互动。今天的数位趋势这样子读就播到这里告一段落，我是跨领域专栏作家王维轩 Vivi， 我们下次见咯，拜拜。